这架从顶上看上去圆墩墩的飞机，像是把 UFO 塞进了战斗机的机体。它浑身上下都是隐身飞机的特征，唯独中间这副圆圆的机翼看上去实在是出戏，完全不像是正常人能想出来的设计。但就像臭豆腐闻着臭，它吃着香，圆形机翼还真是用过的，他都说好啊。大家好啊，我是董。满怀激情的小年轻最不缺的就是脑洞。来自塔吉克斯坦的学生法鲁克马哈莫多夫在上学的时候就脑洞大开，认为现有飞行器想进一步发展，必须突破常规，跳出固有的思维模式。而他所说的突破常规，就指的是他设计的这副圆形机翼。其实圆形机翼并不是个新鲜的概念，二战期间的德国和美国都曾经探索过这种异形，其中美国的沃特 V173 飞行薄饼甚至都生产出了原型机。相对于传统异形，气流通过圆形机翼表面时会更稳定，飞机只需要很小的速度就可以实现起飞，机翼的失速速度更小，攻角更大，能够带来更灵活的机动性和操控性。在测试 V173 飞行薄饼时，发现这货只需要60米就能起飞。在舰艇上，只要舰艇速度再快一点，这架薄饼甚至能够做到惊人的原地起飞。圆形机翼的升力优势，它可见一斑呢。但这种异形也有问题，在电传飞控还没有问世的年代，驾驶飞机全靠手感。圆形机翼在大攻角状态时，只要角度控制不好，硕大的翼面瞬间就会化身成减速板，造成飞机失速坠毁。这在飞机起飞和着陆时带来的风险，它格外大。但到了70年代末，随着电传飞控的成熟，使用计算机控制飞行姿态似乎完全能够解决圆形机翼的问题了。于是法鲁克就在原翼的基础上开始了他的设计。他把一副标准的后掠翼集成到了圆形机翼中，同时将进气道、垂尾和平尾全都整合在了圆形机翼上，认为这样就能够同时发挥圆形机翼与后掠翼的优势，能够带来无与伦比的机动性。法鲁克将他的设计命名为 UTS 整体式。在从里加工业大学毕业后，立刻带着他的设计开始四处推广。1991年，米格设计局收到了法鲁克的设计，立刻被惊为天人。在进行过风洞测试后， UTS 整体式异形充分证明了它的优势。法鲁克的想法并非虚言。当时为了应对美国的 GSF 计划，俄罗斯也提出了对应的轻型前线飞机 LFS 计划。被苏霍伊一直压着的米格局亟待突破，立刻特事特办，拨款200万美元用于制造一架全尺寸模型，进行进一步测试，名为米格 I2000。设想中的 I2000 战斗机整个机身都是一副圆形机翼搭载后掠翼的非常规气动布局，采用了机身中央机翼融合技术，外加后翼中央布局结构，具有明显的隐形战机特征设计。机载的火控系统采用多元数据融合技术，可同时攻击20多个目标，还能通过后视雷达对尾随目标实施打击，主打一个全方位无死角开火。但在苏联解体后，没了高层支持的米格局在政军两界都失去了人脉。新兴的俄罗斯精英阶层，他们对念旧的米格根本没兴趣。空军将极其有限的武器采购预算大多都拨给了苏霍伊。I2000由于没钱烧，最终还是胎死腹中。进入2000年后，伊朗的一架名为沙法赫的亚音速隐形概念机进入了人们的视野。怎么看这货浑身上下都是那架米格 I2000 的影子。虽然直到今天沙法赫没了下文，但这架从上面看上去圆墩墩的飞机就像打不死的小强，说不定哪一天就会再次飞出来啊。